大家看一下，它这边虽然它这边在叫，它这边在那个叫，是因为这个电风扇这个问题，有看到？可是它事实上看，它这里面没有那个压缩机没有作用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压缩机挂掉，其他没什么问题，是因为压缩机如果它不打，它就不会有冷媒往上冲，或者是说它膨胀阀不会有什么作用，是因为它压缩机根本就没有，就坏掉了。毕竟这个民国99年用到现在，民国111年，12年了，这压缩机已经挂掉。你看一下，这个是三洋电冰箱，这电路图很容易懂啊。它电路图，它主要是它电路图根本也没问题，它压缩机的问题。看这个变频压缩机，这个其他根本也没变频，你知道吗？它这个是切换开关，它这边是控制主机板开关，控制这里面的这里面的线圈，这里面的散热风扇。散热风扇本来就没什么问题，散热风扇它其实就是它后端的散热风扇，就是这边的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散热风扇，这样子，你有没有听到？这个就是散热鳍片，基本上是压缩机的问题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它，你有没有听到？没有声音啊，它是没有声音哦。它真的，你看，它真的编号叫 BK1727-L2X，它这个编号就是它这个压缩机的心脏编号，如果死掉了，我还可以去换这一个三洋的这一台压缩机的编号，所以这编号很重要，因为你要换心脏，那整个冰箱就有救了。看，你看它这边根本不会冷啊，你看没有冷啊，但是因为没有那个蒸发器没有进来啊，没有东西啊。你看一下，蒸发器没有进来啊，这边都蒸发器啊，上面就是冷藏，这边是常温，大概是多少啊？大概10度以下，这上面就是0度这上面是0度以下，这边就是冷藏，这个是冰箱，这是冷藏。冷藏的话就是在常温下，就是差不多15度以下，至少是7度8度，就这个温度而已。有人讲6度，但是普遍温度是8度10度，在我们的常温的冰箱，这边是冷冻，这边是冷冻冰箱，这边是冷藏的冰箱。基本上还是压缩机啦，里面最困扰的压缩机根本就没有。看，你们知道？有没有看到？压缩机挂掉了，就压缩机挂掉很多原因了。可能台电的问题也有存在，另外一个原因就是说它的寿命，这台冰箱从民国99年用到111年，已经12年了，压缩机心脏有可能会挂掉，可能里面就那个很多原因啊，这我没办法讲，基本上这边都没什么问题。你换了一颗心脏，一颗压缩机，
冰箱就回来了。另外一个就是你要去买2万多块的冰箱，